你几点给他打的电话？六点十分。不可能。不是，是在这。他拍完去，对，拍完拍他就回来了。他去哪里了？我不知道，我没问他。他都不，他接电话的时候在我们住的房子那里睡觉呢，我都不知道他几点回来的。 六点二十给他打了哦。那我必须得当真，因为我很认真。看，一推荐燕子家的东西，谢谢谢谢亲爱的，谢谢弟弟。我们换话题。 有个直播男人，天天在家还网络聊天，还给女的转账，那是傻。人可能大部分都会这样，好起来就忘了谁陪着他吃苦来了。人可能都是很多人的这个本性。嗯 我一天吃两顿饭，爱的。今天的视频你们没发现都是我自己拍的，都没人给我拍视频了。我把视频自己按完，把前面的剪掉了，后面的忘剪了。哎，你把它倒着了？那你我一生气，我想呀，该拍视频自己拍，离了谁都一样，我自己做。然后我就去想着家里也没有外卖了，没有开门啊，没有门，没法点外卖了。酒面，火鸡面。 煮个火鸡面吧，自己拍，离了谁都一样。然后我就自己拍的。今天晚上有面霜没？昨天上的面霜。谢谢玄子，我知道了，姐妹们。 善人善被人欺，并没有，凡事都是公平的。你要永远记住，人在做，天在看。你保持你自己就行了，做好自己就行了。哎呀，弟呢？弟在外面呢。猫在吃块肉。 涮烧烤，炸串那个是还有吗？放了，还有吗？有吗嗯嗯、这个肉没有腊肉好咬。妈呀，这个肉，瘦肉没有肥肉好咽。 干杯吧，宝贝们！啊，这套水乳啊，乳液没货。昨天做了个水的大活动，这么玩一百个，还是一百个，亲爱的。咱来两个炸辣椒，炸的这个是油炸的。喝的什么呀？喝的那个，嗯，茶百道的。我给你们说一下。 他摆到的龙牙墨绿，你从两千粉丝看到我现在哎呀妈，谢谢，感谢亲爱的，谢谢你。哎，串没了，上来的水。嗯。 换个肉吃，刀片的。你说这个腊肉是不是因为有肉皮它才不白的？人家的腊肉都水晶、透亮的，简直黑不溜秋，黑不溜秋的。哎，这皮为什么揭不掉呀？用刀。嗯？人家那皮一撕就下来了，咱是不是买了个假腊肉呀？ 想看我吃羊头？就，我今天买，我今天买了一个羊头。没味道没有吧？今天买了？是那个吧？这我,给我打、那个。放旁边，这黑猪皮。<边>瘦的，可以吃点青菜。好，谢谢姐妹们。<吗>这个肉主要抱着啃吧，别切了，这么吃吧。嗯，这就是水晶肉了。 已经不咸了，它这个用高压锅炖了，这个你炖多长时间？五十分钟。给我个菜看看，弟弟。包腊肉。包肉不用，我、嗯、能吃就行。这么吃菜，你想看我吃菜呀、啊？ 咸肉嘛，燕子买来时候好咸了，炖完不咸了，用清水炖的，高压锅煮的，嗯，感觉比肥肉都吃起来没有那么腻。你尝尝咸。嗯，尝尝不咸，真不咸。 它这个咸味都炖走了，咸吗？好吃、嗯，好吃。好吃做饭的是谁？是我们朋友老铁们，是我老公他发小。前面两只，他朋友都帮我说话。<laughs> 什么叫能吃下？这怎么能吃下？你说是吧？好吃的，这个蘸，这不蘸料，这个、都比那个肥肉感觉好吃。 那个感觉更腻，这个反而没有觉得腻。老铁们说我在喝油，<laughs> 是油吗？这全是油啊！那给老弟吃。 再来两个小甜品，吃个没有吃过的小甜品。我、哦、昨天买的那几样呢？昨天买的那几样没有吃过，巧克力的呀什么的。的嗯。嗯。爱心，这是帅帅的心，帅的心，保证就这颜色，一半红，一半已经绿了。 哎呀，你都没有心，我看你的心都碎了，你就是没有心。哎，胃够大的，还好,好都习惯了，天天这么吃，真的胃都撑大了，姐妹们。以前胃也不大，盘子。你老公叫啥？ 还没名。无名人士。甜品在网上买的，好久没找到我了，因为有时候刷不着是吧？直播。白盘子，你赶紧的，练练用呢，你看怎么回事？提前安排好了又忘了，还找找，你拿过来就完了，再拿一个就不缺盘子。 对，他是无名氏。你们家酸辣粉太好吃了，谢谢你们的评价。我做拿两个也林林，你不用找了，拿过来就行。我要用的白色的盘子。这么吃也没人心疼你，自己心疼自己。谢谢，自己爱自己。我这，嗯，凡事想开，什么就都无所谓的。 嗯，十几个是昨天拍的，活动力度大。今天有没有剩下的库存不知道呢？哎，有你吃的烤肠吗？燕子，我吃的烤肠，我吃的烤肠，明天有活动，今天没有，明天有活动的。明天是周几了，帅帅？明天周五。明天周五有活动，宝宝们，把你吃的甜品在哪买？在网上买的，都是这种一盒一盒的，它这一盒是九个，这里面放的那种干冰。 你猜我们？